今天你要分享的俚俗语叫做“恶马恶人骑，胭脂马撞到关老爷”。哦，大家应该知影讲，以前赤兔马吼，无人会当驯服，但是撞到关圣帝君吼，就是关老爷的时阵，伊就爱乖乖啊，变成他的坐骑，就表示讲，你唔通讲吼，你家己足高呀，足赞呀，一山还有一山高，吼，一物克一物。哦，当时啊，做人莫修摇摆，因为人咧做天咧看，到时阵一定有人会当制服你，所以这就叫做“恶马恶人骑，胭脂马撞到关老爷”。